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头 Old Man。今天来玩这一款游戏呢，叫做《蓝血小镇》啊，是一位观众推荐给我的。他说这款游戏非常的舒压啊，然后我问他说这款游戏呢可以干嘛，他都说没有，你就是打就对了，看到什么就拿起来打，看谁不爽就给他敲一下就对了。哦，好像还蛮符合老头的本性啊，没有啦，就是说嗯，好像还蛮适合压力大的人啊而设计的游戏。所以说呢，老头呢就把它买来玩了，然后貌似好像没有中文，那我上网去查一下那个大陆那边的汉化，好像也没有做汉化的，哎，有啦，有找到，但是呢那个版本有点过旧了，所以说没有办法套到这个新版本上面哦，所以说我们就只能玩英文版本了，好不好？那么废话不多说，我们来玩看看这个游戏呢到底是多舒压哦，是不是可以玩到之后我整个就放轻松啊呢？哦，就不用去9453了，不用去澎湖了，就直接在这边就可以放松了，这样子。好啦，直接开始哦。那这个好像有分一些模式吧？不过老头稍微有点看不太懂哦，就直接先选一个最简单的哦。像这个康赏的话，应该就是还没有研发完成啊，所以这个就不用选了，先选这个好了。选进来的时候，他好像选择关卡吧？关卡有什么？这是酒吧是不是 ？Bar。哦，好像是酒吧，是什么 disco？ 哦，它还有分场景，是不是？监狱，哇塞啊，这是什么？我没有看过这个这张图，这张图什么写 day 夜晚？哦，沙盒，好吧，我们就一个很简单的霸好了。然后这还有分模组哦，模式哦。哦，这个模式的话，可能好像有分一些竞赛之类的吧，这个我就不理它了。模式我们就不选，然后呢，这个模式还有一些什么 no 什么的不能跳啊，还是什么 slow mo 什么没有慢动作还是什么之类的，哦，下面 touch 啊什么 hand 什么的，嘿，有点看不太懂。总而言之呢，就是目前先暂时不要管它，因为我只是稍微试玩看看，哦，所以说就直接开始吧。好，我们一开始就到这个好像是酒吧吗？嘟嘟嘟，哎呦！哦，一开始我就直接这样子了。哦，没事找人家开咒的概念。哦 ，Q 哦 Q 是 T，E 应该是 Pick up， 就是有点类似像拿取东西吧。然后呢，攻击左键嘛，然后右键是防御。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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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它就这概念。哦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可以拿这个酒，欸，可以欸，哦，还可以拿酒瓶敲人，右键格挡嘛。啊，怎么丢？丢出去？有没有丢 ？G，G 是直接放下来啊，没有丢的技能哦。F，欸，哦 ，F 按住到底之后就丢出去这样子啊，哦。哦，看到，哎，听说你在这边啊，很畅秋是不是？干什么？哦，东西飞起来了！我靠，马上就全部人打起来是怎样？你是没有被我的这个东西丢过去？哦呦哦呦呦，干什么 ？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等一下，我必须要拿武器才行。哎，为什么刚刚那么的和谐？然后我一个拳头敲下去，大家全部站起来。不分敌我，青红皂白的敲了起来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！打死你就是！哦呦，打到我了，扣好多血，超痛的。干什么？那，欸，跑嘞，跑什么？跑什么？哦呦！你看那个脸，哈哈哈，他那个什么脸啦，啊？被打到脸不狰狞。哎，别打，别打了！干什么？啊？只有我才可以打鼓。咚。咚！哦，是没有被这麦克风架子给敲过，是不是？干，啊，怎么补血啊？我靠，全部冲进来了，门可以关吗？哇！哎呦！会死啊！哎呦！快跑！啊！哇，这个游戏应该就很简单，就是要你设法全部都过关。哎，觉得这是菜刀。啊，应该说要你设法把所有人杀光就过关了，这样子。我居然可以进来，欸，哎，怎么这样子？哎，他挥到自己人了啊！我刚刚挥到自己人流血，
看到，哇，个脸不见了，我天哪！哇，刀又消失。我靠！我靠！我靠！为什么就这样突然打起来了？啊！背后刚刚好，背后刚刚好，背后刚刚好。哦呦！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背后刚刚好，背后刚刚好，还有 tempo 了。背后刚刚好，背后刚刚好，背后刚刚好，嘿，背后刚刚好。背后刚刚好，我有拿那个东西，我看一下上面有东西可以拿，有没有什么类似菜刀之类的？背后刚刚好，可恶，居然没有丢。哇、哦，这是什么？哇，全部在这里打起来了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天哪、啊，插死你！哎呦哎呦哎呦，枕头可不可以丢人？哎、欸，什么？哦哦哦，会死会死！哎呦哎呦哎呦，我都 K 到旁边的人了，八七！我看这有点痛啊，这个。我然后这个是那个扳手，那不是扳手，那个什么水管啊，塑胶水管，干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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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还起来还起来，生命真坚强啊！啊，有没有东西可以捡啊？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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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怎么说来就来了？啊！啊！快死了快死了！我总觉得是恐怖游戏啊！哈哈哈！这是恐怖游戏呗？哦呦呦呦！跳下去！哇！来呀、啊！啊！大杀特杀！啊！来舒服一下！干什么啊？丢嘞！哦！哦哦哎呦哎呦哎呦！先跑先跑先跑！抓不到我！抓不到我！这可以吃吗？干什么？这牛排哎，不吃太可惜了吧？等一下，我那个下面那个技能是什么？怎么按的、啊？按住一，我按了，然后呢？有什么能力吗？没有任何显示啊！这个人的脸是怎么回事啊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打死你啊！好像差清的差不多了吧，对不对？干什么？哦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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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差点打到我！哇塞！我的血量低到现在还可以撑那么久，不简单嘞！讲实在的，哦，奥里歇！啊，原来这个是阵地之术哦，让他们跌倒啊 ！biang， 一起死啊！滚！咏春叶问，你老几啊？哦哦哦哦哦！奥里歇！恐怖游戏你，我操嘞 ！Oh my gosh！ 哇，为什么这里面会有这个尿尿啊？那个瓶装的酒这样子，是酒吗？还是尿啊？这什么？神奇方块啊！这里。呼呼！哇，这把希望不要坏掉啊，感觉很好用，插死你！哇，一插一个死一个，而且我拿刀他们会跑哎、欸。下面居然有人，哇，各种帮派流氓，流氓基地圣地。哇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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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菜刀用完了，菜刀用完了，干什么干什么？干什么东西？威震天！这边有个拳击手、啊，感觉很强。我靠，真的很强！哎、欸，坐在这边看电视，开会，开会是不是？保险库哎，我的天哪 ！Oh my god！ 里面的保险库可不可以开啊？好好奇啊、哦！哦呦哦呦哦呦！我靠，那个开山刀好想拿！开山刀，开山，干，靠，超痛的！我的天哪、啊，这把神武啊！不行，我一定要把它弄死。嗯，这什么东西？
这个还可以升级是不是？我现在按 R 才发现有这个东西，完全看不懂是什么。哎，死了死了死了！哦，干什么东西啊？没看我拿这一把神武是不是啊？砍完就没了，有点可惜。哦，原来按 R 是这样放技能哦，原来如此。哎呀，那把刀没办法拿了吗？刀直接坏了、欸。啊，好可惜哦，它居然是永久，它不是居然是有限的。打起来，打中你的鼻梁。啊，我被打死了。啊，算了，不玩了。哈哈哈。好啦，今天差不多就先到这里结束了，希望大家会喜欢哦。那如果你们有什么意见呢，欢迎在这个影片下方留言，比如说老头，我觉得你可以玩什么模式会更好玩之类的啊、哦，这些呢啊、哦、都可以告诉老头，让老头知道。那如果喜欢真的要按下你们的喜欢以及你们的订阅啊，你们订阅旁边的小铃铛呢也要给按下去啊、哦，这样子才会收到近期的通知，才会知道老头影片新的影片发布了这样子。好吧，那么先到这啦。如果喜欢我片的主要讲个订阅，右下角的小坏下方留言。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集有机会蓝血小生再见面了，拜拜。